大家好，我是张思芬，我是胡一璇，我是李国阳，我是温碧霞，我是胡文哲，我是演员张越南，我是张南艺，我是王倩，我是王子彤，我是周根宇，由我主演的《亲爱的义奇君》，亲爱的义奇君，亲爱的义奇君，在优酷，今天就要在优酷上线喽。在剧中，我饰演的是高冷腹黑的义奇王吕敖，我饰演的角色是妥青梨和巫族圣女米七七，我饰演的是温度翩翩的冷彻，饰演高太妃，我饰演的是巫族大祭司巫吉。饰演的是北仓小公主玲，我饰演的是义奇王妃林千丝，我饰演的是巫族三生花，我饰演的是连翘，我饰演总管小印子。祝亲爱的义奇君，亲爱的义奇君开播大吉，开播大吉，开播大吉，本王在这里等你哦，七七在这里等你哦，姑在这里等你哦。